好，大家好，我是卓越的小马。那今天我要来做一个 PDR 工具的开箱。这一盒工具，它就是去年有一个 PDR 工具制造商，在美国叫做 Precision PDR Tools。那他的老板瑞送给我的，这是他发明了一个非常棒的一个mini lift， 我们叫做夹拉器。对，那这个工具它已经打破传统我们一般在用这个 mini lift 夹拉器的使用方式，对，因为我们一般在做夹拉器使用用力的时候，我们都必须要用这种方式在出力。这种方式出力有什么缺点？因为他发明的这个工具就是为了这个缺点，因为我们没有办法完全的这样子使用出我们的握力，所以他发明了这一项工具。OK， 他这边给了。这个 Lift Right 这个工具叫 Lift Right， 那他还给了他的公司的贴纸，这个还蛮棒的，可以贴在我的笔电上面。Precision PDR Tools， 对，然后还有他们公司的卡片，这个卡片跟我们一般的那个名片不一样，不是一张纸，它就是真的一张实实在在的卡片。然后还有这个 Lift Right 的使用说明书，还蛮贴心的。对啊，谢谢瑞。好，那工具就是在这边。这个工具它在美国叫做 Game Changer， 它就是一个游戏的改变者。那我们为什么说游戏的改变者？我刚刚有提到了，因为我们平常在出力的时候，这样子出力没有办法使出我们最大的握力。但是当你这样子在出力的时候，你可以非常大力就可以使出你的握力，然后直接把你凹的地方直接夹起来，这个是一个非常棒的工具。那它也非常有质感，它上面的这个烤漆啊是经过特别处理的，真的非常棒。你拿到之后，你就会好好想要保存它。我拿到的时候不太喜欢，不太想用它，因为我舍不得用它，你知道吗？这真的是一个非常精致的一个工具。然后里面它还送了一个。就是这个拉头给我，那这个拉头跟刚刚这个拉头有什么不一样？因为这个拉头它只能拉一些我们一般的那种小拉头，这个拉头它是穿透的，所以你在用那种长条的拉头的时候，它是可以换这个夹拉头，你就可以在那个拉头上面滑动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就来看这个工具要怎么使用吧。Go。现在大家看，它应该是宾士的引擎盖，那它是铝合金的，铝合金是非常硬的。那在铝合金上面，它有一个小小的酒窝，没有很深。我们来看一下。那现在我们就要用 Lift Right 来把这个小酒窝拉起来。我现在拿了一个小小的拉头，符合它大小的拉头。然后在上面挤一点胶，一点，接下来我们就用 Lift Right 把它扣住。好。OK， 然后我们把胶拔掉，凹痕整个不见了。我们用这个最大的力量
把这边拉起来的一个很凸的点，来让大家看一下，所以它的力量是真的非常大的。接下来敲一敲就好啦。好，大家看这个工具是不是很厉害？对，它真的是一个蛮厉害的发明，也是蛮伟大的发明。对，那我在使用它的时候，不用拉那么多次，我们在咕噜泡的时候，可以一次就很大力的把你的凹痕拉起来。对，那是非常的省时。那刚才也有看到铝合金，我们可以拉那么大力，然后把它拉到凸。那确实这个工具真的对我们来说真的非常的好用。对，那它虽然不能完完全全取代 Mini Lift。但是它却是一个可以制造更大拉力的一个工具，要不要买它，你们就自己决定啦。我个人是觉得非常的好用。好，谢谢大家。哦，你手挡着干嘛？好。